先开往，好，我们就直接拉过来这吧。前面就不要动了，我们先最高输出。水，刚好再放走。最多可以到这个角，应该他都不会回去。所以被冰就算了，他过不了。嗯，哦，延迟。重点还是进狂暴啊！进狂暴那个血根本撑不住。这是我做。哎呀，浪费了。有点脆，这个有点爆，这个位置爆，先上来。
行不行不行不行，不动。这要喝到伤人水了。哇，小师傅小师傅啊，还喝到，还喝下，还喝下来。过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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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